沙发上，狐狸猫正和小树蛙聊天，聊到理化课学到酸会解离出氢离子，而碱会解离出氢氧根离子，想起老师要大家回家查资料，酸类与碱类除了都是电解质之外，还有没有其他特性？小树蛙想了一下，突然看到摆在书架上的故事《艾希德与贝斯》，他记得这是关于酸和碱的化学故事，于是邀请狐狸猫一起看看故事里有没有线索。在某个小岛上，住着一对兄弟艾希德和贝斯，两人的门口各挂着一块神奇的布。哥哥的布只有在泡进酸性的药剂时才会变成红色，而弟弟的布只有在泡进碱性的药剂时才会变成蓝色，而且两块布变色的时效都只有一天。为了让布一直维持在喜欢的红蓝色，兄弟二人每天都绞尽脑汁，不断地找新的药剂染布。这一天，艾希德和贝斯聚在一起，分享自己新找到的药剂。艾希德首先拿出一盆方糖，倒入一瓶溶液，只见一条黑色的怪物竟然从艾希德倒入的位置窜出。贝斯吓得大叫，哇，有妖怪。艾希德说，这不是妖怪啦，原来刚刚倒入的液体是硫酸，有强烈的脱水性，可以使碳水化合物脱水，所以妖怪其实是黑色的碳。贝斯问，你从哪找到这么危险的液体？艾希德笑着回答，我是从铅蓄电池的电解液中找到它的。硫酸其实是常见的工业原料，它也常被用来制造肥料，因为实在太好用了，甚至有化学工业之母的美名呢。接着，艾希德打开第二瓶容器的盖子，一股白色的烟雾立刻伴随着刺鼻的味道冲出瓶身。贝斯惊讶地发现，他的大理岩餐桌和贝壳装饰被烟雾波及到的部分正冒着白白的小气泡。艾希德不好意思地说，抱歉，我拿的是浓盐酸，是氯化氢的水溶液，因为有强烈的挥发性，所以在打开之后会与空气中的水蒸气结合，产生盐酸小液滴，会侵蚀含有大理盐和碳酸钙成分的东西。他赶紧转移话题，掏出一个棕色的瓶子，里面装着硝酸。他先将硝酸放到试管内后密封起来，只见试管在阳光的照射下分解出红棕色有毒的二氧化氮气体。艾希德得意地说，想不到我能找到硝酸吧，特别跟珠宝店老板借的哦，他们都用硝酸来蚀刻金属制品、铜制品，连制造烟火的硝酸铵、做炸药的硝化甘油都含有硝酸的成分。最后，艾希德分享了醋酸，醋酸又称为乙酸，浓度 99.5% 以上的醋酸在 16.7°C 会凝固成固态，俗称冰醋酸，平常被我们当作调味料或加入乳制品中做成 cheese 的食醋，大概只含有 5% 的醋酸。 99.5% 的醋酸人体是绝对不能食用的哦。接下来轮到贝斯分享，他拿出一罐氢氧化钠倒在培养皿中。氢氧化钠因为吸收到二氧化碳、水汽而逐渐变得潮湿。贝斯得意地说，这是一般清洁剂中常见的成分，氢氧化钠因为具有强腐蚀性，常会被用来制造人造纤维、肥皂等物质。接着贝斯拿出氧化钙，也就是俗称的石灰，是干燥剂里常用的成分。贝斯再拿出一个装有水的烧杯，加入氧化钙搅拌均匀，变成了石灰水，也就是氢氧化钙水溶液。实验室通常会利用氢氧化钙来检验二氧化碳的存在。介绍到贝斯最后的发现了，是臭气扑鼻的透明氨水。氨水是氨气溶解在水中形成的水溶液。艾希德忍不住抱怨，好臭哦，你从哪弄来这种东西的？贝斯回答，虽然味道不太好闻，
但稀释后的氨水其实具有杀菌作用哦，也常被做成清洁剂。两兄弟各自分享完自己的发现后，开了一瓶药剂，将今天的布染好色，接着宝贝的收好其他瓶子，转身再度去寻找更多生活中的酸碱溶液了。小树蛙问狐狸猫，有看出判断溶液酸碱性的方法了吗？故事中说到，酸性药剂会把布变红色，碱性药剂会把布变蓝色，会不会在现实生活中也有这么一个东西，进入酸碱溶液时会变色呢？狐狸猫想了想，拿起手机搜寻，突然他大叫，我想到了，是石蕊试纸。将酸性溶液与碱性溶液分别滴在石蕊试纸上，会发现酸性物质使蓝色石蕊试纸呈红色，碱性物质使红色石蕊试纸呈蓝色，而中性物质石蕊试纸不会变色。原来是这样辨别酸碱溶液的。小树蛙也和狐狸猫一样开心，他补充说，对啊对啊，而且你有发现吗？哥哥艾希德的英文名字 acid 就是酸的意思，弟弟贝斯的名字 base 则是碱的意思。酸碰到试纸会变红色，碱碰到试纸会变蓝色，这故事设计的真有趣。最后小树蛙也分享了他对酸碱的认识，浓度高的酸性物质与碱性物质遇到水的时候都会发生放热反应，使温度上升。酸性物质会与活性较大的金属反应，例如镁，并产生氢气，碱性物质则不会反应。而当酸性物质碰到碳酸钙时，就会像故事中的大理岩桌面一样被腐蚀，并产生二氧化碳，会使火焰熄灭。碱性物质则不会反应，但是当遇到油脂时，碱性物质能将其溶解，酸性物质不会有反应。狐狸猫学会了生活中的酸碱物质，也了解了两种物质的特性与原理。于是小树蛙决定考考狐狸猫，聪明的你也一起想想看吧。狐狸猫担心漏掉知识，于是把今天的所学写成笔记。酸碱性质检验可以透过石蕊试纸来判断酸碱性。浓度高的酸性物质与碱性物质遇到水的时候都会发生放热反应，使温度上升。酸性物质闻起来有酸味，而碱性物质尝起来有涩味，摸起来有滑腻感。酸性物质能与活性较大的金属反应，碱性物质则不能。碱性物质容易溶解油脂，酸性物质则不容易溶解油脂。酸性物质遇到碳酸钙会产生二氧化碳。生活中常见的酸性物质有硫酸、浓盐酸、硝酸、醋酸。常见的碱性物质有氢氧化钠、氧化钙、氨水。最后，和狐狸猫与小树蛙一起来脑力激荡吧，请从生活中寻找三样常见的物品，并判断它们是属于酸性、碱性或中性。